表 ACP 亚特兰大中华专业人士协会祝大家新春快乐，愿大家在新的一年里虎年大吉，阖家欢乐，平安健康，工作顺利，生意兴隆，吉祥如意。在这喜庆和美好的日子里，继续做好防疫，健健康康，欢欢喜喜地迎接新春给我们带来的欣喜。美中下一代教育基金会祝大家虎年大吉，身体健康，新年快乐。春节来临之际，我代表亚特兰大华人企业家俱乐部祝各位关心支持爱护我们的朋友们新春快乐，2022年吉祥如意。Hello， 大家好，虎年到了，我谨代表亚特兰大江苏同乡会，祝所有的华人朋友们新春愉快，笑口常开，也祝愿这个世界阳光满满，大家风雨同舟，温暖如初。东北同乡会已经成立了16年了，感谢亚城的父老乡亲在这16年之间对我们东北同乡会的大力支持。在此新春佳节之际，我代表我们那嘎的所有人祝愿我们亚城的父老乡亲们虎虎生风，虎年吉祥，平安快乐。大家好，我代表上海联谊会，感谢所有的朋友们在10年来对我们的帮助和支持，虎年来临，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给大家拜年啦。 ATV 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代表美东南东北同乡联盟给大家拜年，祝大家虎跃龙腾，生子气，风调雨顺，兆丰年。我代表亚特兰大旗袍协会，祝所有的海外兄弟姐妹们在新的一年里身体壮如虎，事业如猛虎，疫情虎泄而过，我们再相聚一堂，再展旗袍风韵，祝大家新春快乐。在2022年虎年到来之际，我们代表科雅青少年禁毒教育协会，祝愿所有的华人同胞们新年快乐，身体健康，阖家欢乐，如虎添翼，平安喜乐，我们给大家拜年啦。哎，大家好，首先感谢大家在过去对我们福米绿本仓还有 Y Play 海鲜店的大力支持，然后呢在这新的一年里恭祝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然后 Eddie 在这里给大家拜年了。泛宇集团亚特兰大办公室祝亚城华人春节快乐，虎虎生威。泛宇教育祝广大学子学业有成，圆名校之梦。世界变得越来越小，远方美食奢华都垂手可及，然而世界变得又如此遥远，亲人友人家乡爱恋却有如咫尺天涯。虎年到来之际，祝愿所有亚特兰大的华人朋友们平安健康，特别感谢多年来对我们公司业务大力支持的华人朋友们，特此给大家拜年。我代表卡亚尼天使健康俱乐部全体会员向亚城的父老乡亲拜年了。在新的一年里，我们继续向善而行，传递大爱，把健康幸福快乐传递给千家万户，祝大家新春快乐，万事如意，心想事成，财源滚滚，阖家幸福，我们给大家拜年了。亚特兰大各界的朋友们大家好，和记医馆在虎年新春佳节到来之际给您拜年了，祝您虎年吉祥，万事如意，事业有成。和记医馆将
一如既往地呵护您的身心健康。我们代表普利维音乐学院和亚特兰大国际音乐节全体同仁跟大家拜年，祝福大家在虎年生龙活虎，财源广进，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下方保险事务所在2022虎年新年迎春之际，预祝各位父老乡亲万事如意，迎新年，如虎添翼，望全年。亚特兰大国际教育集团恭祝广大华人新年快乐，虎年吉祥，虎虎生威。 Happy Chinese New Year。同心中华文化学校已经建校七年了，非常感谢各界朋友多年来的支持和帮助。值此新春佳节之际，我祝大家身体健康，吉祥如意，心想事成。祝全球的华人虎年快乐，身心健康，安万事如意。杰克兄弟在亚特兰大给全球华人同胞拜年，祝全球华人同胞生活富足，年年有余，身体强壮，虎虎生威。 Happy New Year。 我代表张姐烧鸡祝福大家新年快乐，万事如意。绿色海岸食品祝大家新年快乐，虎年顺利，大吉大利。各位朋友，在过去的一年里，鼎鑫银行非常感谢大家的大力支持，在新的一年里，全体银行员工祝大家 Happy Chinese New Year。